好，傅小，我们来看你这次作业。好，名字有写大一点，好一些的，但是还是要再大一点，好，这样比较有气派，好，当到厂长了呢，好，要气势。好，你的字还是越写越歪，哦，歪了又边了，你明明有折格子啊，有折行啊，记住哈。然后，当然这一帖它本身也歪了哈，它有点格，但是你感觉比它写的更多了哈。好，右边这一行我们来写，那左边我用看的就好，然后用点的。好，来注意看哦，这种就代笔感觉就卡卡的不够哦，不够顺畅。要注意哦，用兰亭的那种写字的感觉，像这样子一定要连贯，不要断掉。好，然后方你就写的太靠右边了，要左边一点点，然后写靠多起来，再过来。哦，这连贯性一定要做出来。好，局好，位置又拉回来了，然后字有点写歪掉偏了。注意哈，这个坐正。坐正哈很重要，不然你歪了你都没感觉，直也摆正，连贯性、流畅度，记住写字。我为什么每次都要这样写？我看过你们写字哈，都是断掉的，好，这样子练呢很难写出连贯性出来哈。现在，哦，就是要在这里赶快把这能力一点一滴，不然以后要更连贯的，比如说草书，就到时候所有的问题都还是存在。哦，你现在这样好像是可以，那因为我选这个是属于可以这样子的慢慢来的啊，草书就不行了哈。尤其是框草，常常一笔是要从头练到尾，哦，所以赶快把这能力培养起来，我才能，哦，给更复杂的东西，哦，而且还有速度感，哦，这都很重要。歪掉了越歪越多，那歪一点点，你歪两点，撇过来。圆滑的勾起来，好，五，距离小心，位置要再更准确一点，倾斜度、大小，有没有？好，这能力很，我一直强调，就是在训练眼力啦哈，不是会写就好。要准确，准确的过程就是眼力，而且要流畅，哦，流畅哦，注意看位置，看好，把它变成很快速就能抓到，这些就是运算的能力，哦，越快你对字体的敏感度就越高，所以一定要用心在这里，哦，这些敏感度对未来都很重要，都属于基本能力，你才能够去应付更复杂的东西。好，那更复杂的哈，以后再说了哈。当然，最复杂怎么去？最后一条就是创作属于自己的东西，那是。没有这些基本能力所创出来的，哦，所谓的自己的风格是浅薄啦，哦，只能说浅薄。小心这里勾太滑了，但是就是这样啊，你也知道很多一招半式就在闯天下了，哦，然后点点点，不要变成这样子，所以从一开始就要立定一个比较远大的目标了哈。
然后你这是公开的，所以很多人看到一定很多不以为然，不要管他们了。好，写的有点偏小，我做这一行开始就这样讲点，你看都偏小了，位置是对，都被你写小了，再准一点哦。复制能力很重要。好，这是小没错，可是斜度不太对。大差不多，但是这一笔再进来一点，支低一点，连贯性可以啊，可以，但是低一点，折的流畅度不太够，卡卡的，看起来不太顺。好，它也是不怎么顺。好，写一遍，怎么把不顺的东西写到顺，这就合理化。有时候磕的。把原来的精神刻不见了，你要把它变回来啊！虽然我们说要忠于原帖，但是有些不合理的地方，你要把它合理化。迷差不多，鱼啊，像这个就很明显的不连贯，卡卡的。你在写的时候是用描的方式在写，要像我这样连贯。你本身要讲啊，慢慢、慢慢、慢慢啊，这是在描字的哈，那不行哦，要写到这样顺畅，这是非常重要的概念啊。这也是什么意思呢？你要写的时候要连贯动作啊，这里要这样子跳过来连贯。我这个能力很重要，过来。连贯起来，所以手一定要放松哈。要你也知道，这手松软是很重要。你也知道，我手是可以多松软，就是从平常就要注意。好，装饰有点过头了。好，你墨大概这样子，我们来看一下字韵的部分哈。有字也蛮多的，所以要赶快。遥知不是雪，唯有暗香来。未有啦，应该念这声。好，也是会偏右，所以偏右是你的习惯。我们来看一下哈，你看越写越偏右，有没有？啊，这个还比较好，还是有一点点，要注意一下哈，多注意。好，我看看啊，右边若。时间久就改右边，左边就用看着就好了。来，遥字从这个字你就有点偏右了，这里整个重心都太偏右。来看一下哈，中心点在这边，这个撇要偏，本来就要偏右，这是必然的。左边把它写宽一点，这三点平均分配。有的人会少省了这一撇，因为太多了，太多撇。你有我就写，但是小一点，因为太多撇了，视觉上不好，所以很多人省略掉。好，左边这里可以稍微多一点点重量。我知道你是要避开这里，但是不用避的那么远。好，这里轻一点，因为有这一笔。好，拉长一点点。短一点，拉下来，你这里就是凸得太出来了哈。来，拉远一点，拉下来，加重，早一点加重，早一点变轻，这样重量就不会集中在右下角了。支，这里不太需要装饰，有也一点点就好了，不用这么多哈。支，拉长一点，重轻重。点，你的结构写得很漂亮了哈，就是整体性的能力，写扁一点，不，这个字也要扁一点，不然会觉得不稳。还有横画不够，斜还有摆动，小心摆动，不要这不要忘记这基本的线条哦，切重轻。轻，然后这里重，短一点。这个字呢比较适合写这样扁扁的比较好看。
而且又平衡。是，哦，一样，你看到切开来，整个重心跑到这边了，不稳啊，哈，这样不稳。小心你的问题点，斜扁一点，这日斜扁一点哈，增加斜度会让这种现象改善。记起来哈，尽量把问题点哦，把它记起来，然后写下来。哦，拉长一点，然后摆动，加重，不要那么重。哦，你看这样就改善了。学。这里有点凸的过头了，还有这右边比较大，整个重量还是往右偏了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就是斜度也是不够。我把它改完好了。下次呢，这个就可以写成一个作品。聚会的时候就可以哈，你注意看啊，平衡斜度很重要。然后被你影响的越写越小哈，未有暗香来。来位置，这是您宽站的，但是你把它写的松松的了哈。重点，我觉得它是比较重，然后这里变轻，可这里斜度要大一点，加重。不然整个不够稳定，然后转折要挺一点，你这样写会弱弱的。哦，手尽量放松了哈，放松除了对健康，不是手的健康以外，整个身体哦都会有帮助。好，肉歪了一边，这里面的油整个拉长一点。凯叔，我说先写横画哈。行书才是先写撇，加一点摆动，写扁一点，不然你都习惯把字写的瘦瘦长长的，这样不容易稳定。不是说不行，不容易而已。还有斜度，没有斜度字也感觉会第一个呆板，第二个会不稳。中式要注意摆动。